你们2个人只有一个可以去上学，你们谁去？姐姐，这机会你留着吧，我嫁给村主人家那个儿子。我骑着嘎吱响的自行车，只为前往10公里外的学校，而妹妹一身鲜红嫁衣，坐在轿子里，在一声声鞭炮声中被抬了进去。高中毕业，我只能靠体力讨生活。姐姐，读再多的书也抵不上我嫁得好。瞧瞧你这苦日子，图啥呢？风和，你看咱们这个关系，拆迁费的事儿能不能再给叔往上提提？凭什么他能拥有一切，我却落得这般田地？这样的人生，本该是属于我的。你去死吧！我重生了。爹，就让姐姐嫁吧，姐姐嫁过去就是享福，只要姐姐能幸福，我读书吃点苦也没什么。她哭得这么卖力，倒像是嫁给村主任儿子是对我的赏赐。上辈子她可是毫不犹豫抢着嫁人的，看来她也重生了。娇娇真是懂事。走，既然你选择读书，爸爸现在就带你去买辆新自行车。你怎么想的？这么大的便宜，竟然给了那个死丫头！妈，你放心吧，这辈子我肯定过得比她好。俗话说，有了后妈就有后爸。重活一世，我依然没有选择的机会。上辈子，夏凤娇选择嫁进村主任家时，爸爸也是这样掏出钱包，那是为了给她添一笔嫁妆。这次是为了给她换一辆新车。无论哪一世，爸爸心里都从来没有过我。还好，经历了上辈子，我早就明白了，有些家人也不过只是相伴10几年的陌生人。人这一辈子，靠谁都不如靠自己。当年走出这个小山村的时候，我就把这句话刻在了心里。风和，等爸爸回来，刚好送你出嫁。姐姐，一定要早生贵子哦。县城离这儿30公里，这一趟来回得4、5个小时。爸爸说要回来送我出嫁，不过是欺骗自己的良心罢了。我一点也没当真。这是妈妈留给我的唯一嫁妆，她把锁留给了我，自己却走得那么早。妈，你和我一样犟得不得了，怎么都不肯答应。上辈子，夏凤娇就是穿着这身嫁衣进了村主整家的门。村主任家是我们村最有钱的，多少人眼巴巴想攀这门亲，能拿彩礼，还能攀上亲家。可偏偏他家就一个儿子，林来硕，硕果累累，多子多孙，名字取得倒是直白。林来硕7岁那年，大冬天的掉进了村里的冰窟窿，我爸刚好路过，救下了他的命。林叔叔为了报恩，每年都来家里送年礼。如今我们都长大了，村主任提出结亲，这等好事儿，我爸自然一口答应。林来硕，上辈子我没怎么见过他，对他的所有了解几乎都来自夏凤娇的描述。上辈子一有不如意就往娘家跑，每次回来都要把林家祖祖辈辈败坏一遍。窝囊不中用，林来硕那个人真是没出息到了骨子里。拿着，这是给你上学用的，1000块钱，在外面一定要好好读书，好好生活。新郎官来了！喜丈人背新娘出阁喽！喜丈人背新娘出阁喽！喜丈人背新娘出阁喽！
这喜丈人呢？没见人出来背亲。嘿，怕是送小女儿去学校还没回呢。真是有了后妈就有后爸，这大女儿出嫁都不管了。要是没估计错的话，我爸这会儿正忙着在县城高中给夏凤娇铺床呢。铺完床，他们一家3口还得去逛商场挑新自行车。当然，付钱的时候用的肯定是我那笔彩礼钱。瞧瞧，哪有新娘子自己走出来的？这夏老二心也太狠了，真可怜呐，这孩子。可怜？我从不觉得可怜。我有腿有脚，为什么要被人背出去？比起像件物品一样被亲爹亲手交割给婆家，我更愿意自己走出去。这一步也是跟我身后那个家做个了断。凤和，我扶你上去。这么紧张，看他这副憨厚老实的傻样，怎么也无法把他和夏凤娇嘴里那个负心男联系在一起。接亲、仪式、酒席，忙活了一整天。我挺紧张，可看他的样子，好像比我还紧张。把盖头给我掀开啊，不然我看什么都红彤彤的。要不咱俩先认识认识，其他的事儿过几天再说吧。行。居然红成这样！小何呀，你这就结婚了，爹心里实在是舍不得呀。哎，我这嫁出去的女儿就跟泼出去的水一样。小何啊，你爸为了回来赶上送你，连饭都没顾上吃，足足骑了3个小时的摩托车啊，就为了来看你这一眼。骑3个小时摩托车，还不是为了送夏凤娇上学？我们2家隔得有多远？走3个胡同，拐2个弯就到了。非得演这出戏？夏叔，风和以后也能常回家的。那哪行？她现在成了你们林家的媳妇儿了，常往娘家跑不好。看着夏父这副急切撇清关系的模样，心里跟明镜似的。爸，你这是说啥呢？以后我们还是一家人，我就是多了一对爹妈啊。公公，您说是不是？对，是一家人。哎，咱都是一家人，说这些就见外了。爸，既然是一家人，那彩礼你啥时候还我啊？彩礼？彩礼不在你自己这儿？都在我爸那儿呢。老公，你也太不懂事儿了！快，趁着爸妈都在这儿，快喊爸和妈。今天的改口费，我爸妈还没给你呢，快喊啊！拿着吧，改口费。爸妈，走慢点儿，记得回头把彩礼给我送过来啊！没想到婆婆比我起得更早。
上辈子夏凤娇刚嫁到林家那阵子，真的是被林家锦衣玉食供着的。每次她出门都是红光满面，穿金戴银。哎呦，我婆婆非得给我买这身行头，拦都拦不住。姐姐，你也别太羡慕，这林家啊，就是打心眼里重视我。瞧你这一身土腥味儿，这辈子怕是没这种好命喽。面对他的瓦孔，我从不与他争辩，因为我心里清楚，这世上从未有无缘无故的好。这种道理，连我那个所谓的亲生父亲都做不到。从他娶了后妈那天起，我受的那些苦，挨过的那些恶，他从此都装作看不见。哪怕我累死在田里，他也只会夸夏风妖懂事。只要活过一辈子，就该明白，别人对你所有的好，都只不过因为你有价值。没有价值的人，在那个家里，连路边的杂草都不如。上辈子，夏凤娇在林家一连生了3个女儿，地位一落千丈，连坐月子都没人搭理。爸，来说，下来吃饭了。婆婆杨素贤还没回来，虽说公公是村主任，但在林家还是婆婆说了算。她性格泼辣犀利，是出了名的，我必须等她，让她挑不出我的理。既然妈还没回来，我陪你一起等。她这人真是又憨又犟，从昨晚我就看出来了。我要想往后过得好，得先把这个婆婆哄好。你在家也干这么多活儿？手脚倒是挺麻利，跟你那个娇生惯养的妹妹真是不一样。看来这回娶你是娶对了。原来他今天一大早出门是去替我讨回彩礼了。有了这笔启动资金，我日后的买卖就有指望了。哎，谁让你拿了？这是8万，一共10万，剩下的2万留给你爸妈了，省得外人说我们家做绝。那我就先给你这么多，这些给你平时零花，剩下的我替你存着，免得你乱花。存着，这跟我预想的可差远了。谢谢妈妈。以后家里的活你少干，传出去，别人还以为我这当婆婆的诚心欺负新媳妇儿呢。只有5000，离我想要的启动资金还差一大半。夏凤娇说她是个不中用的木头，这点倒是没说错。你有没有私房钱？给我5000，算我借你的。加上这5000，正好1万。干嘛？你咋不去干活？今天结婚第1天，我想带你去城里逛逛。有话直说，非得让我猜。进去，先去这儿。上辈子我虽然读的是农业管理，但真要论下地实操，我还真不如林来硕。先买几本书自学，有理论支撑才好干大事。还真是冤家路窄。看这俩人观摩的认真劲儿，按时间算，这会儿他明明应该在学校上自习，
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我还当是谁呢？林来硕这身打扮，跟局长儿子比起来，简直就是个土包子。哎呦，姐姐，好巧啊！你居然舍得来城里逛了。妈呀，你还买书呢？这种书买回去你有机会看吗？这个点儿，你不是应该在那穷山沟里忙着喂鸡喂猪吗？哦，我差点给忘了，你还得忙着给林家生几个小猪崽呢，毕竟人家可是盼着硕果凌凌呢。他现在对我恶语相向，字字扎心。可这些话不过是他上辈子真正经历过的噩梦。上辈子婆婆也帮他拿回了彩礼，可他那个脑子偏听后妈挑唆，非说婆婆私吞，最后竟然趁黑钻进公婆卧房，把彩礼偷了个精光。自那之后，村里的闲言碎语就没停过。他在林家的日子也一天比一天难熬。为了翻身，他像是疯了一样，想生个儿子争口气。那几年，他生了3个，还小产了2个。村里的老娘们背地里都笑话他，说他比母猪还能拼。重活一世，他以为只要把我推向那个火坑，我也会按他既定的悲惨命运走下去。妹妹，我劝你与其在这儿替我操心，不如多读2页书。毕竟事在人为，我不觉得这世上的路走到底都只有一个终点。妹妹，这会儿你应该在学校上自习，高考可不是靠躲在书店里看这种东西就能考上的。哟，嫁给村主任的儿子还真当自己是个人物了，跑来教训我，你懂什么呀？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同学，人家家里有门路，他爸可是局长，跟你身边那个只会刨地的木头能一样吗？怪不得这么眼熟，上辈子他也这样追过我。局长的儿子，我喜欢你吗？也不过是个滥情的种。那时候我拒绝了他，驳了他的面子。在学校里，他们小团体变着法子欺负我，老师都视而不见，我只能拼命。我表现得越疯，他们才越不可着。上辈子他在学校里换女朋友比换衣服还勤，为了他流产堕胎的女孩多得数不清。可最后呢，轻轻松松上个好大学，拍拍屁股走得干干净净。重活一世，夏凤娇还是没长脑子，他以为自己抓住了改命的稻草，却不知道靠男人，尤其是这种男人，永远是靠不住。哥，这是我姐姐，刚出嫁就成了个满身土腥味的乡巴佬，你可千万别跟她一般见识。乡巴佬，我看长得挺漂亮啊。说真的，这么蠢的我还没玩过。这么纯的你没玩过，那可真是巧了。像你这么劲儿的，我上辈子到这辈子倒是见过不少。局长家教出来的儿子，原来就这点素质。夏风荷，你疯了！夏风荷，你闭嘴！你居然敢这么跟局长儿子说话！你自己命贱嫁给土包子，别想拉着我下水！哪怕你是他妹妹，当着我的面打人也不对。你居然敢打我！哥，你看他！妹妹，我最后警告你一次，别再惹我喽。我劝你记住这句话，事在人为。后半句我没告诉他，那是我命由我不由天。你以为换条路就能赢？靠这种烂人，你这辈子只会输得更惨。姐姐，你怎么变成了这种泼妇？哥，我们走，别理这种没素质的人。走吧。下来，进去挑2身。这一套，还有我身上这身，1人1套，刚好。凤和，谢谢你啊，给我买这么贵的衣服。用不着谢，反正花的是你的钱。理论够了，得看实地。林家房子多，地也多，可惜这利用率低得吓人。这里的土质和水源竟然这么好。
哎呦，这菜成色绝了，掐出水来。妹子，你这有多少，我要多少。试水成了。这种蔬菜在城里这么紧照，只要扩大规模，搞大棚，不愁没出路。这更加坚定了我的决心。林来硕这人，整天见不着人影就往地里钻。我本以为他是性格懒散，想借着种田躲清静，懒得进场受关束。风和，你看这苗，这时候不能急着施肥，得先看根。这地啊，几时需要浇水，几时该翻身离地，我这心里比谁都清楚得很。看来他是真的热爱这片土地。平时那个羞涩木讷、半天憋不出一句话的林来硕，一到了地里就像是变了个人。风和，其实有时候你高兴不高兴我也清楚，但我这人笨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表达出来。你懂种地就好，既然你是行家，那咱俩往后就能合伙干买卖了。这种土质肥沃，透气性极佳，要是只种点家常菜，实在太暴殄天物了。下地观察过后，我决定了，就在这片地里搞大棚种植，一半种有机蔬菜，另一半全种草莓。风和，你这女娃子劲儿真大，连饭都不吃一口，咱们老爷们都快跟不上了。抢农时呢，这棚布早盖上一天，苗就能早出一天，歇不得。赶紧啃2口。整天在地里折腾这些洋玩意儿，我也看不懂，随你折腾去吧，别把自己累趴下就行。哎呦，快看呐，我们家娇娇坐着小汽车回来了。瞧瞧这气派，娇娇的男朋友可是县长的亲儿子，谁能有我家娇娇这通天的福气？以后全家都要跟着进城享清福了。姐姐，这一身泥可真是辛苦你了。夏风和，看清楚了吗？这就是命，我的命肯定比你好，不管重来几次都一样。你就算在地里倒葬出花来，也就是个刨食的命，这辈子都别想走出这个小山村。嘿，挺先进啊！这玩意儿我在城里电视上看过，叫温室大棚。要是种反季节蔬菜，那可是相当赚钱的。赚钱？不，绝不可能。他上辈子就是个洗衣服的命，凭什么这辈子能翻身？他一定要烂在泥里，只能烂在泥里。娇娇，你干嘛？这地软，快停下！夏凤娇，你疯了！他是有多害怕，是有多自卑，才会见不得我有一点点好。既然你不想让我安生，那大家都别想好过。娇娇啊，这在县城上学太辛苦了，瞧这肩膀硬的，爹给你多揉揉。是挺辛苦的，每天不看书光看男人，能不累吗？忙着勾搭各种各样的男人。老娘们儿，你再喷一个试试，信不信老子废了你？我的天爷呀！大女儿杀回来打亲妹妹了，没法活了！老夏，你快看呐！风和，你发什么疯？你怎么能这么说你妹妹呢？她可是大学生。瞧瞧，这就是我亲爹，兰家的爹，弃子的妹，坐地骂街的娘，再配上我这把杀人的铁锨，还真是一出年度大戏。
敢掀我大棚，夏凤娇，你给我记住了，再有下次，我真是要把你们全家都给掀了！救命啊！夏风和疯了！赵哥，你快弄死他！我男朋友可是县长的亲儿子，夏风和，你敢动他一下试试？县长的儿子，如果真是这样，确实惹不起。上辈子我拼了命才走出大山，这辈子大鹏刚起步，要是被权势压死，真是不甘心。谁敢动我林家的儿媳妇儿？我看你们这帮瘪犊子是不想活了！走。县长儿子，我呸！就是天王老子的儿子，敢砸我儿媳妇的大棚，我也得给他开个瓢！赵哥，你快打电话呀！赶紧给你爸打电话，叫警察把这帮刁民都给我关进去吃牢饭！快打呀！县长的儿子怎么这么窝囊？别喊了，不用打了，电话我已经打过了。我倒是不知道，县长他老人家什么时候在外面生了个这么不争气的儿子。夏凤娇，你闭嘴吧！我他妈什么时候说我是县长儿子了？我就是县长司机的儿子，都是你勾搭我说要带我赚大钱，还让我开车去撞大棚的，都是他让我干的。你看，苏宝，你居然敢出卖我！是你自己说带我进城过好日子的。夏凤怎么回事？领导，就是他们两个寻衅滋事，私闯民宅，还开车毁了我们家的农业资产。不可能！我在林家待了10多年，到死都不知道，这个只会拿铁勺打人的泼辣婆婆，竟然还藏着县长这么硬的亲戚。现场证据确凿，把涉及闹事毁坏财物的，全部带回局里审理。救命啊妈！快救救我！我不能去警察局！救命！我会拿着的！救命！哎呀，大侄女，这都是亲戚，一家人打闹，真的是误会了。快，你快跟领导说说，咱们不告了，咱私了。对，凤和啊，娇娇可是你亲妹妹，这都是误会，我都是误会啊。还有这2个涉嫌包庇和教骚，一并带走配合调查。怎么连我也抓呀？我们是亲属啊！哎呦我的天爷啊！这老林家藏的也太深了，这小小的山村，谁能想到老林家竟然还有县长这种通天的亲戚啊！哎呦，大侄子，今儿个真是多亏你了。虽然咱们是隔了几房的远亲，但到底流着一脉血，关键时刻还得看自家人。您喝茶，吃点水果垫垫。你就是杨大师家的新媳妇夏风和？是，我是夏风和。不错，年纪轻轻很有魄力。我听下面的人汇报过，说你在咱们村准备搞个大动作，做大棚种植。对，辛辛苦苦半个多月，眼看就要成了，却被夏凤娇那个疯子毁成那样。想起这件事，我就气得牙痒痒。恭喜你，夏老板，你申请的那笔青年创业补贴金已经正式通过审核了。真的？瞧你那没出息的样，县长那是看你项目好，可不是看你受穷。你看看你，整天钻在地里捣鼓那些烂木架子，回家了还非得抢着把全家的活都干了。你看你这阵子受出下来嘴硬心软，可我真没想到他竟然这么细心的观察着我，早就把我当成一家人了。哼，拿着，这是10万块钱，拿去。之前说存着的8万彩礼，他竟然真的分文未动，甚至还自己偷偷添了2万。谢谢妈妈。
风和这孩子，出嫁之前受了太多苦了。闺女，妈之前对你凶了点儿，是怕你跟你那个后妈是一路哄色，合起伙来坑我们老林家。可妈心里有数。小时候啊，我总能瞧见你那么小那么瘦的一个娃娃，孤零零的在地里没命的干活，都见过。我怎么也没想到，那些年我在夏家受的包干那些苦活，连亲生父亲都视而不见，却被一个邻居全看在了眼里。怪不得那时候田畔上总是莫名其妙多出奶糖，在那段暗无天日的日子里，那些糖就像命一样珍贵。往后你就放手干你想干的事儿，家里的琐事、地里的力气活，我和来硕包了。有妈在，没人再能作践你。钱和补贴都到账了，大棚必须重新立起来，但有些账不是光修好大棚就能算的。夏风和，你个丧良心的！都是一家人，你干啥非要针对你亲妹妹？你这是要逼死她呀！坐下。我只是在维护我的合法财产，这叫公事公办。公办个屁！他们都是我亲生的，你这是在残害骨肉！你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你就是个白眼狼！你是嫉妒你妹妹找了个城里对象过得好，你心里不舒坦，你才非要告她。亲生的，是啊，原来他还没忘，我也是他亲生的。那些年，这些事情他就在眼前，却从来都看不见。他倒是想起我是他亲生的骨肉了。看着他这副跳脚的样子，我心里竟然激不起半点波澜。我坐在他对面，淡漠的就像是在看一场陌生人的滑稽表演。现在宣判，被告人赵某、夏凤佳毁坏他人财物罪名成立，判处赔偿原告夏风雨大棚损失费。审判结果无疑是公正的，除了赔偿金，因为夏凤娇还差几天，目前只是已被暂时居存在看守所。走，咱们回家，今儿个是个大喜日子，咱得好好庆祝庆祝。夏风和，你个小贱人，你给我站住！这次回家，我不再是孤身一人了。往后我就住头了，我在那儿搭了个看护的小屋。有我在，谁也别想再动咱们的大棚一根毫毛。晚上我在这儿守着。种子撒下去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这阵子大棚里的温度和湿度控制得刚刚好。瞧，草莓已经长出苗了，那些长得快的青菜，用不了几个月就能轮上一茬。来硕，地里交给你，我得出去跑跑。这种时候不能只把自己埋在地里，东西种得再好，卖不出去也是白搭。我得去找销售商。老板，您看看这菜，咱们的大棚主打的就是天然无公害，不打农药，不用化肥。
模样确实不错，成色好。只有真正有钱的人才顾得上关心吃进嘴里的是否健康。您的客人要的就是这个档次。谈妥了2家，直接签了1年的供货合同。成了，这2份合同签下来，我的成本几乎已经回了大半。妈，这是这个月的分红。大鹏那边这阵子反馈特别好，名声已经在县里传开了，这是咱们家应得的。行，那妈就先给你们存着，以后留着给孙子使。钱一部分回流田里扩产，一部分给婆家稳住人心，剩下的我必须死死攥在自己手里。现在的规模还不够，想要彻底翻身，我得拿下县城里那块最大的骨头——赢家酒楼。只要拿下赢家的常年供货权，我的大棚就有了最稳定的现金流。见老板之前，我得先尝尝他们的成色，看看什么样的菜能配得上这儿。服务员，再上1壶好茶，别怕贵。今天咱们全家在这儿吃饭，全由赵公子买单。这声音真是再熟悉不过了。我顺着声音看过去，还真是冤家路窄。爸妈，你们想吃什么使劲儿点，千万别给我省钱。今天咱们在这儿的所有消费全由我家赵公子买单。这种熟练，倒真不像个还没毕业的高中生。果然，夏凤娇怀孕了，怪不得这家人能在这儿挺直腰杆。这不是赢老板吗？赢老板，赢老板，真巧啊，能在这儿碰见您。来，我代表我家赵公子敬您一杯。轩家叫什么吗？不好意思，这位小姐，我没空喝酒，我有很重要的正事要谈。夏老板，实在抱歉让你久等了。我要打过林老板，你今天要有首付，我给听众花诚意咕咚啊！欢迎你光临我们酒楼指导啊！您老板客气了，我也刚到。赢老板，您是不是认错人了？就他，一个回乡下种地的破村姑，他能有什么能耐让您亲自接待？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姐姐，这地太滑了，我手一抖。你瞧这衣服，怕是洗不掉了吧？自始至终，夏凤娇都把我当做唯一的竞争对手，恨不得我永远烂在泥里。可她哪里知道，重活一世，我心里除了赚钱就是赚钱，哪还管得上她这些跳梁小丑的手段？赢老板，衣服湿了不打紧，咱们谈的是几10万的大单子，大堂太吵，不如换个清静的包间再细谈。夏老板真是大气，是我考虑不周，请上2楼雅间。不行，你不能走，你不生气，我心里怎么能痛快？我说话你听不见啊！你一个满身泥腥味的村姑，
也配在这儿跟我装清高？夏风荷啊，你给我站住！你装什么装？你要是不把话交代清楚，今天哪儿也别想去。夏风荷啊，我现在可是赵氏公司的少奶奶，未来身家1000万，你在这儿跟我牛气什么呢？现在都21世纪了，大清早亡了，夏凤娇，您这演的是哪一出？还谁家的少奶奶，不嫌臊得慌吗？夏风荷，你少在这儿逞口舌之快。实话告诉你，我可是怀了赵家骨肉的孩子。这辈子你是永远也追不上我的。我这一胎已经托人看过了，准是个儿子，以后就是赵氏唯一的继承人。而你，就算再能折腾，也就只能待在村里种那2亩破地。这辈子，你注定永远比不上我。哦，好，你给我等着！谁愿意跟你比啊？赵哥，赵哥，你快过来看看，夏风荷在欺负我！这种自食其果的苦果来得倒真是快。林老板的赢家酒楼，夏风娇，夏风娇，怀孕了还为了那点虚荣心刻意节食，身体早就亏空的不成样子。这一跤摔下去，孩子哪里还保得住？孩子没了，以后就别再让他来烦我。咱们2家清了。尹老板，合同签了，咱们就是一条船上的人。我这儿还有个不情之请。夏老板，请说。只要我尹某人能办到的，绝不推辞。我想借贵卯地的名气，为我的草莓采摘园做个宣传。只要来赢家酒楼消费的贵客，都能拿到我们采摘园的入场券。妙啊！强强联手，互惠互利。夏老板这脑子真是天生做生意的料。我在经营有机蔬菜的同时，腾出手来发展了采摘农家乐。村里那几户常年在外打工的人家，房子空着也是空着，我全给租了下来。简单装修一下，就是现成的民宿和饭馆。风荷，
你这招真灵！这阵子来咱这儿的城里车，把村口那条窄路都快堵死了。我们村虽然位置偏僻了点儿，但有山有水，这可是城里人稀罕的宝贝。现在私家车越来越普及，想来山里呼吸新鲜空气的人可是络绎不绝。接着说，你有一个草莓能享梅欧归金哦。对。首先是现在全面圣用手大手成溃，就是城北脚碰样。草莓园只是个开头，只要旅游资源开发的好，咱们这琼山沟迟早能变成城里人的后花园。除此之外，连学校集体活动和美术生采风都相继找上门来了。哎呀，堵死啦！嘿，瞧瞧人家夏老板那生意，门槛都快被城里人踩烂了，咱也学着弄，不就是腾间房摆张床吗？我就不信城里人的钱那么难挣。哎呀，你慢点儿！现有的几处民宿已经远远不够了，村里人看我日进百金，眼红的不行，纷纷效仿。可他们不懂什么是品牌，不懂怎么去经营，面对那些要求繁多的城里人，他们早就摸不着头脑，服务不到顾客的心坎上。夏老板，那个您看能不能指点指点咱们？那帮城里人真难伺候，咱们实在是没招了。各位叔伯，我这阵子正忙着大棚扩产呢，民宿那点小事儿你们自己拿主意就行。哎呀，没见夏老板正忙着吗？以后来找记得喊夏老板，别再什么邻家媳妇儿邻家媳妇儿的叫，那是过去式啦。我先晾了他们几天，等他们真憋急了，果然全都找上门来了。这都是婆婆交代的，她老人家现在可是我头号支持者。我在外面赚钱闯荡，家里的琐事琐碎全由婆婆包揽，林来硕更是个顶好的帮手。有时候我不禁感慨，原来这就是男人向往的老婆孩子热炕头的生活，果然不错。各位婶子，丑话说在前头，我不租你们的房子，但我聘请你们进我的公司。啥公司？咱们自家房子还得听你的？统一定价，不许私自抢客，谁家的卫生不合格，谁家就停业整顿。签了这份分成合同，以后由客人给你们打分，分高的拿奖金，分低的回家吃自己。昨儿那城里老板给我家打了满分，说我那红烧肉绝了。哼，我今儿个准备了野菜团子，夏老板说那是现在的稀罕货。一时间，整个村里的好胜心都起来了，大家忙着赚钱，聊闲话的人也少了。村里热门的话题早从谁家生了闺女儿子，变成了怎么经营，给客人提供什么特色美食。
这片土地不再是男人占领高处，那些劳动价值被忽视了一辈子的妇女们，也逐渐占据了主导权。妈，来说，我得去县里签个新合同，晚饭别等我了。我的工作更忙了，为了生意，我买了辆小汽车，整日里四处奔波。哎呦，我苦命的闺女，你看看这一阵子不见，你都瘦成什么样了？妈看着这心里跟针压似的。有错。你看，这是你最爱吃的玉米馍馍，妈亲手给你做的，趁热快吃一口。最爱吃？是啊，我以前确实能吃，饿急了眼一顿饭能吃3个，因为在那家里的饭桌上，肉只要多加1筷子就要被打3巴掌，干了一天农活，肚子空得直打鼓，只有这种就着凉水的玉米馍馍能填饱肚子。小白，过来。来，小白，尝尝这特意做的好东西。你，风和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这可是妈的心意。妈，看您这话说的，好东西当然得大家分享。我看小白吃的挺开心的。和，你别这样，打断骨头连着筋，你可是爹亲生的骨肉啊！骨肉，真是好笑。怀胎10月拿命换我的是妈妈，这些年冷眼旁观不闻不问的是爸爸。怎么我一赚了钱，反倒成了他嘴里最亲的骨肉了？和呀，你现在发达了，出入都坐小汽车，可爹老了呀。爹这辈子没儿子，膝下没个后，这往后的日子你得给爹养老啊。可是爹，您不是总说女儿是泼出去的水吗？我既不是能顶门户的儿子，也不是能传宗接代的孙子。按您的老规矩，我这种没名没分的，怎么有资格给您养老呢？我看谁敢在这儿不要脸！去，滚出去！管你是谁，打哪儿来回哪儿去！真是不开眼！大白天的，我家门口怎么净些脏东西？没天理啦！亲闺女发了大财，不管爹忙死活啦！大家快来看呐！让别人们看看！你吓我！你妈叫了！我傻姐的，别吓死我了！闹吧，再闹也就这点时间了。老夏，快看，这死丫头肯定是怕丢人，心软了，这是要带咱回家给钱呐！哼，到底是亲生的，走，赶紧跟上。
夏凤娇流产之后，赵家翻脸不认人，她那所谓的豪门梦不过碎成了几块破砖烂瓦。刚住了没几天的楼房梦，终究还是回到了这四处漏风的小土屋。她在屋里坐着凄凉的小月子，自知丢脸，连大门都不敢迈出一步。娇娇啊，你快看，你这姐姐，你姐姐带人回来接咱们过好日子了，那是大老板，咱们要进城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到底是为什么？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各位，这2位是我的投资人，今天过来是最后确认一下这片土地的商业价值。投资人？上辈子的画面和现实在此刻重合，只不过主角换成了我。夏风娥，你骗我！你这个贱人！你今天就闻到了这个贱女！这些本该是我的，都是我的！哎呀，你放清楚！你放清楚！说的好吧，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明明是我重生了，明明是我选了读书的路，为什么到最后发财的人还是你？凭什么是你？凭什么是你坐在小汽车里？凭什么是你带着大老板？夏风荷，凭什么你永远都是命好的那一个？上辈子是，这辈子还是。看着他这副鬼样子，我心里竟然激不起半点恨意，反而觉得他好可怜。重活一世，上天给了他重新洗牌的机会，明明有无数条光明的路可以走，为什么他还是选择把所有筹码都压在男人身上，一定要重蹈覆辙？妹妹，既然你这么想知道，那我就亲口告诉你为什么。因为我夏风荷从不走捷径，更从不依附其他人。命好不是等来的，是我一锄头一锄头从地里刨出来的。重活一世，我们看似交换了命运，可实际上底色却从未改变。我们看似经历过相同的抉择，可所走的每一步都是反方向。条条大路通罗马，或许是对我这辈子最好的描述。他太蠢了，重活一世，依旧只幻想着靠那点皮相和肚子里的肉去换取鲜亮的人生。可他哪懂，把命运寄托在别人身上，这本身就是在葬送自己。妹妹，用声誉去换名分，你也不打听打听，那些富贵人家最擅长的就是
去母留子。所以我告诉你，无论这辈子再重来多少次，我都绝对不会输。可对一心只想靠男人走捷径的夏凤娇来说，无论是前世还是今生，结局注定只是殊途同归。现在在这破考中，投资啊，你去12年生活了。哦，夏老板，规划定下了，这间老房子地基位置最好，正好卡在主路口。对，这间房屋得拆了，以后这里就是咱们村最气派的迎客门。我们准备把这一片都拆了。拆迁要拆咱们家房子，那是不是有拆迁费啊？给多少钱？那老大呢？哎，我怎么样干？哎呀，这天你们家车子也招没点。有啊。按照合同和赔偿条款，这笔拆迁费正好够数，刚好用来赔偿我之前被撞毁的大棚损失费。怎么，这就忘了？大棚被撞毁的账，法院判的赔偿款，你们1分钱还没掏呢。这笔拆迁款刚好直接抵债。啊！那是咱全家的活命钱啊！夏风和，你这是要逼死我们啊！之前的判决还没了清呢，我可不会忘。我给你们1周时间收拾东西，7天一到，挖掘机进场，你们必须准时滚蛋。村口贴上了告示书，我们村正式成了乡村振兴示范基地。政府拨了一笔巨款给我，指名道姓要我亲自跟进这个项目。童年的小土屋被掀翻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拔地而起的气派非凡的新迎客门。整个村子忙碌又热闹，每个人都喜气洋洋的，比过年还高兴。哦，除了夏凤娇一家人，别拦着我，我是一头活猪，大肥猪，我要回圈里去。夏凤娇织究还是疯了，曾经心高气傲想做少奶奶的人，现在整天流着口水乱跑，甚至觉得自己是一头活猪，经常跑去猪圈里躺着。夏风和，你别以为赚了2个臭钱就能翻天，你不养亲爹，咱们就法院见，告你个不孝罪！你个白眼狼，你得给我养老！要告就去，手续在里边，没人拦着你们。他们去了，交了诉租费，却只能灰头土脸的回来，因为从法律和血缘上讲，我早就不是他的女儿了。出生那年，为了逃避计划生育生个儿子，他逼着我妈把我落到了姥姥家的户口本上。后来，我妈为了给他生那个梦寐以求的儿子，难产而死。
从那时候起，我就从心里不认这个爹了，即便重活一世，也绝不例外。走啊！你个死疯子，吃的比猪多，路是一步走。老夏，这日子没法儿过了，带着累赘咱回老家也是饿死的命。丢这儿吧，反正他也疯了，谁捡去是谁的。听说半道上两人吵了一架，就把夏凤娇扔在了一处荒郊野岭，因为他不仅疯了，还是个吃得多又不爱走路的累赘。至于他后来去了哪里，是死是活，我不知道，也根本不关心。看着山脚下我出生的地方，如今已成了这10里8乡最瞩目的存在。妈妈，你看见了吗？你一定在远方保佑着我吧。这一世，我再也不欠谁。妈妈，这辈子我一定长命100岁。于金瑞，莫拿我的票票，谢下谢。大家都选好了，冯鹤，以后这村主任的担子就交给你了。夏风河，让父亲村委部。谢谢大家的信任，但这主任我当不了，我还有别的安排。我推荐这2位刚毕业的大学生，他们懂技术，有魄力，最重要的是没有村里那些杂七杂八的人际关系。这种干净利落的性子，才最适合带咱们村走得更远。瞧见没？主任都不当，天天在这瞎跑。我听说啊，这是城里人的法子，专门为了备孕生儿子呢。肯定是，赚钱再多，不还得生个带伴的接户头？嚼，再嚼一个试试。咋的？看我家日子过得火工，咽气了？一个个不去地里干活，跑这儿冒酸水，是不是急着想去阎王爷那儿报名，赶着投胎来我家当孙子啊？谁敢再多嘴多舌，老娘这一瓢下去，管叫你脑袋开花！就这一句话，整得全村人瞬间消停，再也没人敢背地里议论半个字了。交接好旅游村所有的账目和工作，我终于要收拾行李离开了。我生于这片土地，它曾给我过无尽的痛苦，也给了我重生的温暖。如今我已经在这里拼尽全力奋斗过了，这片土地已经长成了它该有的样子。此后，我要去更大的世界了。妈，别哭了，大家伙都看着呢。我会定期回来的，这里的生意我还惦记着呢。哭咋了？我儿媳妇出远门去享福，去见大世面，我高兴的哭还不行啊？你先去趟路，等下次你回来，妈就把那啥签证办好了，
到时候你带我一起走，妈也去看看外国的月亮是不是圆的。到了机场，我才猛地想起来，走得匆忙，林来硕好像一直没露面，连村口送别都没来。到底还是没来。这一世，我改了大棚，改了全村，也改了自己的命。夫妻一场，风风雨雨走到今天，终究也算是一场难得的缘分。风和，等一下！妈给做的辣酱，还有你爱吃的地里新收的干果，我都给你装上了。还有，我的申请材料，学校说也过了。你知不知道我刚才有多担心？你这半天没露面，就为了去折腾这些？那哪行？风和，你这回是去闯大世界的，我得跟着你。毕竟啊，每一个成功女人背后，都得有一个像我这么贤惠的男人。到了那边，可没地儿给你刨了。只要你在，哪儿都有路。我知道，我的人生从此将彻底翻开全新的篇章。梦下草长，弦歌不辍。风和劲起，未来可期。